自己烤的，伪装很生气。我的唱起歌来，狮子心后，我爱饭，吃饭的，我爱难烦，心烦的很。他们真好，经常拿东西给我们吃。准备，谢谢。这房东拿的，如果你要吃先吃，饿的话。好，好 ，OK。终于到了，在去之前，我先让你们看一段视频。摄影师没有在，因为呢，被他看到呢会被他打，所以呢我就偷偷的发布啊，等发布完了看到也没办法。OK， 猎哭啦，鸡没就没啦，就一只鸡嘛，有什么关系？别哭别哭啊，我去给你找的。